它圆的偏转度哈，它综合反应同轴度跟真圆度公差。你要报这个数。它如果你测圆圆的偏转度了，嗯，它就已经包含同轴度、真圆度公差，所以多数于旋转体，不？我们一开始在跟你们讲偏转的东西是在回转体，对，那个物件若无回转，你就免管伊啊。嗯，好、哦，多数用于回转体，轴轮需同轴度与真圆度的综合要求，嗯，以确保零件配合性能与运动精度，减少磨损与延长寿命。伊这运动精度哦，就是我讲的迄。你可能若偏，无安尼偏的话，你在回转的时候到某一个地方，它会那惯性的问题，它会变成那个地方受力会特别大，到转到那个地方受力会特别大，会特别大。嗯，好、哦，因为它如果偏心哦，偏心的话，我们如果依质量来看，偏比较多的那一边重量比较多，对，偏比较少的这边重量比较少。嗯。但是如果你让它回转的时候，让它回转，回转的时候，我们假设向上跟向下就好了。嗯。它回转到下面的时候，偏比较多的那重量比较大。嗯。所以它只要转到下面来的时候，它的下向下的力就会比较大。嗯。在上去的时候呢，没有关系。嗯。但是在回转下来的时候，它向下的力就会比较大。嗯。所以它360度这样周而复始，往下就力比较大，往下就力比较大，你轴承坡的边啊，就向下就受力，向下就受力。对，那这样子那颗轴承容易坏掉，就容易坏掉、嗯。那如果你都没有偏心，刚好这样子再回转，如果我们从惯性来看，它就不会有向上向下不平均的力量产生。嗯哼，这样你就好。所以凸轮就要下那个圆偏转度吗？还是我们下圆偏转度其实就可以不用下同心？同心跟这一个叫做真圆。真圆，这是单一在测量一根轴的时候，哈，比如说我有两个阶级感，啊哈，好啊，这两个要同心，对，那我对准它的中心来讲。又要真圆，是，它要同心又要真圆，嗯 嗯, 嗯，那我指这两个阶级感给它偏转度，总偏转度，偏转度就好，圆偏转度，就直接标一个偏转度、哦，它就包含同心跟，真，同轴就同心轴嘛，哈，是，跟真圆，哎、欸，那。反观这一题，所以也是，这也是一个阶级感，对，也算类似。所以以这一题来说，其实也是可以下圆偏转度哦，圆偏转度也可以，也可以，嗯，就是下在这两个地方，对，因为这两个是直接有影响的，对，到时候我们这里是。钻，我记得好像是轴承。是报轴承，所以你这边跟这边一定是分两次去研磨，嗯，它一定热处理完，嗯，热处理完之后去校正，一定要磨床，磨过嘛，啊，磨过之后这个就要校正啊，校正的话呢，因为这个不是刚好同一根的，同一根的话这样加工过去就好，它一定是这边磨完再磨这一边。是，啊、你要校正，它这两个要同心，嗯，好、哦，啊，同心之外，真圆度需不需要？
应该也需要，这样不是才不会造成刚才老师你讲的这种。对，但是如果我们再来看哦，甩的那个铜芯，你研磨之后哦，真圆，真圆跟偏心有关系哦。对，好，对，但是你这个研磨之后哦，失真圆的机会也是有啦哦，但是现在就是说你需要用到真圆度去跟人家配合嘛。我们现在是以考量几何公差哈，是看能配合才去考量。嗯，你今天如果这一根轴是深孔，嗯，深孔真直真圆就是圆柱度，嗯，好，圆柱度不够你倒不入去，嗯，那这个时候那个圆柱度有必要。啊，现在这看起来是没有圆柱度的关系。嗯，好，这个这种是配合啊，所以你放进去，比如说我用鱼系配合，这一定要鱼系配合，不然你落不去。嗯，好，落进去，还有一个箭在传递。好，好，那现在要下偏转度还是走偏转度？还是要下同心？嗯，好，好像都可以，都可以啊。你如果下同心，再来就是在下完同心的话呢，这一根走跟这一根走同心，嗯，这边跟这边同心，那再来就是那个真圆，嗯，那你刚才谈到的，哎，真圆度有可能，因为这个要放一个衬套啊，这个要放一个这样哈，你假设的都可以，但是一研磨出来一定会圆的，嗯嗯嗯，那倒不如你就把这几个把它怎么样整合一下，下一个偏转度给它，嗯，偏转度我去测量的时候，我一测就同轴度也出来啊，嗯，真圆度也出来啊，嗯，所以刚才书上就有写到，它已经涵盖这个，它已经涵盖确保零件的配合性跟运动性，也运动性就是回转，嗯，所以你今仔日若是迄个物件无回转的，它只是静态这样子配进去而已，嗯，伊无运动的，你就唔免去改下什么偏转度，偏转度一定是用在运动状态。嗯嗯嗯。好，我来总偏转度，总偏转度它能综合反映整体圆柱面，就是说你的整个圆柱面很重要。嗯。好，你下整个圆柱面的几何公差，包含竖线的真直度，就是我。对个外口哦，对个外口去甲伊量测，安尼行直嘞，伊也爱直咯。嗯。转过，伊个偏转度的偏转度指针量表袂少叮当哦。嗯。轴心的真直度，你若要测轴心的真直度，就是伊塌迄两个顶心孔顶上去，啊去测就知影有准啊无准。那两个顶心孔一定要很准，后续的加工都是根据那两个顶心孔，不是你做好才去挖那两个顶心孔，顶心孔一定你在初次初胚加工之前，顶心孔就先落回去了，所以左右边的顶心孔一定要准，嗯，好，所以包含竖线的真直度，轴心的真直度，圆柱面的真圆度，圆柱度，圆柱度的它都按，咱讲的迄外表有直无？嗯，好、哦，有可能很圆呐、啊。我这里测的时候它很圆，这里测也很圆，这里测也很圆，真圆度都有。但是你甲惊直的起来，伊破浪形。哦，好、哦，哎、啊，伊的伊圆柱度无直啊。对，外表轮廓的直都无够。嗯，所以咱呐。测总偏转度，就是我也爱同心啊，表面轮廓也爱
真源啊，嗯，真源不是，间距真源是整个圆柱的表面全部拢爱真源，是种你较去用总偏转度。嗯嗯嗯，好，啊，即摆咱即摆食这个物件，实际上我们是用到这两个，对，再两个有啊，这个齿轮要落入伫这站，是，啊，搁这个衬套落入这站，啊，咱是假设这个物件吼要做甲精密度足高，嗯，在走的时阵无声，无声，无声，你点啾啾的这个迄落减速机，点啾啾的减速机足高级的，嗯，安尼你间隙会足小，嗯，啊嘛，啊伊迄落。作弊，你这个做哪安尼？你这个做做起来哪安尼？假设安尼已经歪歪了，歪安尼，啊，你要安那落来入去？势必是咪这个坑，这个齿轮的坑爱做较大坑，对吧？对，做较大坑，啊，做较大坑呢？你实际上真的跟做接触的。就只有局部而已，只有局部，一下子就磨完了，嗯，或者是震动，它那个间隙一下子就出来，嗯哼，啊，你若做精密，就是些间隙就几乎没有，嗯，那这样子它就很安静，噪音就很小很小，所以咱甲下总偏转度啊，切伊的真源，啊，切伊的同轴，啊，切伊的迄个真直度，嗯。啊，切伊的迄个叫做圆柱度有，圆柱度，嗯，哦，啊，若拢有，安尼这支的就好了。嗯，所以我们是考虑说用最精密的组来设计这个物件。这毛一粒500块，毛一粒5000块。嗯，好。OK， 了解。所以你这边如果下总偏转度也不会错。有总偏转度你就不需要再下同心什么通通都不用、嗯、你只要指定它的位置就好就好，指定什么地方要总偏转度，嗯嗯嗯，所以最简单的下法就下总偏转度就好了，嗯，对，那如果你要下能涵盖、啊、对，了解，啊，但是嘛你也不能全部有到这种，啊，我拢甲写总偏转度就好啊。好、哦，那的可取是当然，甲写总偏转度，但是迄个物件，那不适合总偏转度，你就袂使甲写总偏转度，因为这个刚好是在回转的东西呀、啊。是。啊，你回转的东西有减速机嘛？一点高速变低速嘛，高速的地方进去是高速的精度要比低速的还要高。嗯。好、哦，高速入去，啊，低速出来，减速机讲安尼，高速伫对边，高速、啊，这个，对，上面，加 dB， 啊，出来低速，嗯，低速伊的这小齿轮变大齿轮，咱一看就看得出来，啊、你有发现高速伊的轴较小？低速伊会走较粗，迄对咱迄个力学材料迄个啥材料力学后壁遐都有讲着。嗯，好，安尼好。